艾米在网上看到别人自制奶茶，现在手痒了，让我给他买了一堆材料，光这些东西花了我70多块钱。你如果做的不好喝，你要把这钱给我报销的啊！哎呀，知道了，你就放一百的心吧。好好，开始吧。第一步，先来炒茶，这项工作就交给我妈来做吧。好，免得烫到我就不好了。我热了之后就可以直接把它倒进去了。茶叶放进去之后要先炒一下，一股茶香味儿。嗯，应该现在就可以了。啊，就是它比较干爽了就行了。嗯，现在就加一勺白糖进去，一定要炒的那种淡咖啡色就可以了，炒过头的话就容易糊。像这种焦糖色就差不多了。OK， 加入牛奶。牛奶加好了就可以喝了吗？不行，还要再加点热水呢。你看你猴急的样。差不多炒成这个样子就行了，就感觉有股焦糖的样子。哦，小心点。往上一拎，奶茶就出来了。哇，丝滑，简直跟奶茶店卖的品相一模一样。尝尝味道，嗯，简直是茶香四溢呀，不甜不淡，刚刚好。你这王婆卖瓜自卖自夸吧？加上我们的小芋圆，它就更完美了，感觉口感滑滑的、糯糯的。拿，再给我拿几个冰块回来，这样吃的肯定更爽。好。盖上我的小盖子，这一杯奶茶就做好了。是的，来先给客人品尝吧。好好喝啊，它虽然比外面的稍微淡一点，那个味道也没有外面那么甜，但这个喝着比较清爽。就这一杯小小的芋圆奶茶就把你收买了呀。等着吧，我再给你做一个石榴百香果的养乐多果茶。还有一个石榴养乐多，这百香果都放秧了。嗯，没想到冰冻的石榴这么好吃。可以了吧？接下来这一步十分简单，橄榄不需要任何的技术含量，直接开始捶打，打成这样比较水的样子就行了。百香果也给你切好了，就是皮儿有点厚，但是不影响它的味道，比较香一点。艾米放了三个这个百香果，有喜欢吃的也可以多放。行。哦，要把这个渣子还是要过滤一下。是的。这籽也不浪费。嗯，真香。我们现在开一个养乐多，给它倒进去，做一个酸酸的饮料，比较开胃。哇，这好好看啊！这一杯石榴养乐多百香果就好了。我现在尝尝，咋啥好吃都让你先蘸了，超级超级好喝。你米姐做的东西能不好喝吗？我就说吧，让你把心吞到肚子里。而且自己做的，它也没有那种乱七八糟的添加剂。这条视频一定要偷偷看，也被某些奶茶看到了，不然他们就出新品了。